们好，我是江乐，这么一首原创歌曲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多多喜欢，多多支持。我的 QQ 号码是64763562。说分手你就不会是先走，我以为我再次接手你就不会对我好，我以为我放开你手你会哭得像小狗，我以为的我以为呢那是我的，我以为我在没有你的北京为你一次次打拼，可你的心却是冷冰深深刺痛我的心，我在没有你的夜晚为你一次次呐喊，可是每个孤单夜晚有我一人在辗转，我在没有你的车站时间一次次错乱，回想当初那道声音眼泪在眼眶里转，我在没有你的小路爱情从此不在乎，回想当初甜言蜜语心里说不出的痛，今年刚好2019爱你刚好到19，回想那些风风雨雨一次次的小小丑，又是一个漆黑夜晚窗外细雨像针管，好不留情夹带性感一天始终在反感，我在凌晨10点半爱你的心不会乱，可你不在我的身旁还能让我怎么办，后来慢慢把你遗忘，这种感觉真的棒，在我当初撕心裂肺从